北地区支队迅速向施法第一，请赶紧对报捕人员进行扑灭。在装甲中队，我算是个新人，这是一个全新的挑战。此处极有可能藏匿有暴徒分子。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地面会随之打轻近点的同时一直往下下降，会不会影响到整个部队的机动？心里面也是非常着急的。实弹锻炼完毕，快进！怎么没有打中啊？我算是个菜鸟，我要证明自己，我能行。扩张加速，准备扩张，抓紧了！迅速前冲，突破厂房外围。前方两点钟方向，水泥路面处红色小轿车为导演组导条浮动目标，射手注意，准备射击。预备，子弹装填完毕，可以射击，开始射击。考核导演组设置的目标靶出现在山谷两侧当中，正在机动中的防爆装甲车，他们能否使用车载重机枪将其命中呢？防爆装甲车被考核导演组设置的炸弹命中，官兵们第一时间该怎么办？同志们，前方发现土桥路障，拖车加速，准备扩张。这是武警青海总队某支队正在进行的一次军事大考，考核组要求支队各兵种协同配合，装甲车队需要替特战队员开辟通道，展开一场解救人质任务。那么官兵们将如何完成这次大考呢？同志们，接上级通报，北地区支队迅速出动战备分队，担负处置反恐和抓捕任务，支队命令你们按照一号反恐预案迅速向施法第一进行开进，对暴恐人员实施打击，坚决不变，有没有信心？有有有，守寨有我，有我必胜。出发。这里山高地稀，考核导演组把任务背景设置在室外的自然环境下，来进行一次解救人质的考核。针对我们这个装甲车这个特点，在这个演习过程中啊，我们设置了障碍，特别以这个破障为主，和掩护我们特战队员突击为背景，来检验我们这个兵种协同配合的作战能力。根据防爆装甲车的特点，考核导演组设置了土墙、车辆等障碍物，但在这一次军事大考中，防爆装甲车的指挥员竟然是第一次参加。贾世维，防爆装甲车中队的指导员，荣立一次三等功，两次被表彰为优秀基层干部，人送外号铁胆侠。但这一次军事大考却给他出了个难题。今年是入伍的第16个年头，但是在装甲中队啊，我算是个新人，算是个菜鸟，
今年是4月份刚调到我们防爆装甲车中队的，对我来说这是一个全新的挑战啊，也算是一个全新的开始。贾世维之前是运输修理中队的指导员，这是他第一次来到防爆装甲车中队的指导员岗位。由于中队长正在执行其他任务，所以这次军事大考的压力就全部落到贾世维一个人身上。压力肯定是有的，但是每个人应对压力的方式都是不一样的。像我自己的话，我感觉有点压力啊，对我来说我会把它当成一种机遇，当成一种挑战啊，去正面去应对它，而不是去逃避。贾世维所在的装甲车中队是一支英雄部队，经历过抗日战争、解放战争和抗美援朝战争的洗礼。1941年，因徐庄战斗一战成名，被授予战斗模范连战旗。防爆装甲中队正是经历了这么多的历史考验，所以这一次大考，装甲车车队，他们的目标就是替特战队员开辟新的道路，提供援助，并圆满完成任务。正是因为有着红色基因的传承，贾世维在面对这次防爆装甲车中队大考时，感觉证明自己的机会来了。那么，面对全新的挑战，在新的岗位上，贾世维需要克服什么？他又能否带领官兵完成考核任务呢？这些笔记啊，有的是中队长的，有的是大队长的，还有一些防爆装甲车专业的书籍啊，我都拿过来了。在这次考核之前啊，算是有所准备的，所以啊，这次大考我要证明自己，我能行。各车注意，前方道路有烟雾产生，此处极有可能藏匿有暴恐分子，大家要随时做好处置突发情况的准备。观察员通过射击孔加强观察，遇有情况及时报告。是否明白？一号车明白。哎，对对对。这一次以解救人质为背景的军事大考，贾世维所在的防爆装甲车中队的主要任务是打头阵、破除障碍，为后续的特战队员开辟新的道路。当我们的车队到达山谷里面的时候，就看见了烟雾，我就心里面想，这个地方肯定有人在，或者说是有情况要发生。各车注意，前方即将经过山谷泥泞路面，此处路面比较颠簸，一定要提醒驾驶员谨慎驾驶，控制好车身。是否明白？各车注意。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王永康，上去检查怎么回事？什么情况？突然之间就感觉，哇，两大坨子火全部在后视镜里边出现了，后视镜里边看不到任何东西，全是火。冯栋是防爆装甲车的驾驶员，正当贾世维带领官兵们进入到山谷地带时，他们的车辆突然被暴恐分子设置的土炸弹命中。各车注意，迅速下车，实施警戒。快注意，快！在下车之后，当时打开头车的车窗之后，从车头直接跳下之后，第一眼掉到眼里边的就是一个满是火焰的轮胎。爆炸产生的高温火焰将轮胎彻底点燃，贾世维他们必须马上灭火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
很着急啊，也没有时间这个做过多的这个犹豫啊，就抓紧时间让我们的班长上前去灭火。灭体灭火器，实施灭火。虽然官兵及时用灭火器灭掉了轮胎的火焰，但此时又有一个新的难题摆在了他们的面前。当把火灭完了以后啊，发现我们这个右前侧的前轮啊裂了一道非常大的口子。修理车赶紧上来换轮胎。贾世维决定原地更换轮胎，但他们必须保证快，因为装甲车车队是打头阵的队伍，不能耽误后方特战队员的行动。一二三，起！起！速度慢点，慢点，我要起！起！起！好，好，再起，再起，保持住，稳住。啊，我们作为整个车队的前卫分队啊，我们本来是担负这个排除障碍物的任务的，要加快我们部队的行军速度的，但是我们现在遇到了这种突发情况啊，会不会影响到我们整个部队的机动啊，当时这个心里面也是非常着急的。冯栋是防爆装甲车中队经验最丰富的驾驶员，但是在换轮胎的过程中，他也遇到了棘手的难题。手前快点，身子放低，身子放低，头头头，右侧顶打起来一点，右顶打起来，在我们这个泥地里边换胎。首先，由于刚下过泥，下过雨，这个土地地质较软，在我们打牵引岭的时候，地面会随着打牵引岭的同时一直往下下降。防爆装甲车高约3米，重达10几吨，加上山谷刚下过雨，场地泥泞不堪，在这样的情况下，使用千斤顶是非常困难的事情。我们这次采取的是双顶的打法。再用一个单牵引顶打起来一定高度的同时，换另一个牵引顶替换着辅助去打，随后加枕木升牵引顶高度，一点一点的将其升出。看轮胎，看轮胎，慢点一点，还差一点点，一点，好好好，来推轮胎，推轮胎，来，一二三，走，起，好，好，好，螺丝，最后两个螺丝。特搜工具，特搜工具，各车注意，各车注意，准备登车。快登车，登车，登车，出发！装甲车车队继续向山谷机动，突然爆震弹在装甲车车队周围响起。啊，这个时候，我心里面。立即就给我敲响一个警钟啊，我就感觉到这个马上又有情况又要发生了。同志们，前方经过的一号山谷地带，左山高右山低，且山脚伴有河流，容易遭受爆谷分子埋伏，请同志们在开进的过程中一定要全时戒备，随时准备战斗，各车收到回报。爆震弹的袭扰算是给贾世维敲响了警钟，他必须要及时发现考核导演组设置的目标，并且给予回击。各车注意，前方2点钟方向发现爆谷分子摩托车辆，射速注意，准备射击。明白。孙涛是装甲车的机枪手，但是装甲车队正在机动。贾世维突然下达的射击口令，他能精准命中吗？
弹断裂完毕，可以射击。开始射击。由于装甲车在机动过程中射击，对驾驶员和机枪手的要求都极高。由于路况颠簸，又事发突然，装甲车的第一发子弹脱靶了。射击。孙涛，怎么回事啊？怎么没有打中啊？是路太颠了，还是自己心态没有调整好？抓紧时间调整啊，下次一定要打中。明白。确实啊，在发生了爆胎换胎的意外情况后，我的内心啊变得更紧张了，精神都是高度紧绷的。当我第一眼看到暴恐分子的摩托车目标后，我就想着赶紧消灭掉，而忽略了驾驶员和机枪手之间的配合。我的口令下得太急了，我没有去给他提供好一个很好很平稳的一个环境，所以说我感觉我还是负挺大一部分责任的吧。我认为这个配合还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他的枪会随着车的抖动而来的上下变动，所以说我们把车开稳，他们机枪手上靶的几率会更大一些。装甲车就是上下起伏的，然后我的枪管也是跟随来着，就是上下晃动的，所以说这个不好找到它的这个瓶颈关系。调整装甲车和机枪的姿态后，这一次他们能否命中目标呢？各车驾驶员请注意，前方道路较为泥泞颠簸，在驾驶过程中一定要稳住车身，保持平稳，确保射手能够命中目标。是否清楚？有有有的。前方3点钟方向，图卡后侧两辆摩托车为不动急发目标，射手注意，准备射击。明白。实弹断裂完毕，可以射击。开始射击。这次打得非常好。各车注意，前方11点钟方向山脚下发现暴恐分子面包车一辆，射手准备射击。明白。连续命中两个集团目标后，贾世维他们的装甲车车队来到了一片开阔地域。各车注意，前方2点钟方向水泥路面处红色小轿车为不动目标，准备射击。贾世维很快就发现了目标，但是此时的装甲车与目标平行，机枪手需要转动90度才能对目标射击，这无疑增加了射击难度。那么机枪手能否一举命中目标呢？明白。实弹断裂完毕，可以射击。开始射击。驾驶员冯栋和机枪手孙涛两人默契配合，成功命中了考核导演组设置的目标靶。现在情况是部分人质被暴恐分子关押于厂房内侧，上级命令你们迅速前出，突破厂房外围，为特战人员行动做好先行准备。是否明白？明白。关押人质的区域是一片无人废弃厂房，这里四周被土墙牢牢地挡住，且只有一个出口。贾世维会选择绕远路从出口进入，还是准备以最短距离破墙而入呢？堵车加速，准备破障，大家抓紧了。
贾世维果断选择破墙而入，这面土墙高3米，厚度足足有半米。贾世维的装甲车一旦失败，就会导致车辆受损，更严重的会造成整个行动失败。那么贾世维为什么做出如此果断的决定呢？一是我相信我们驾驶员冯栋的技术，二是我对装甲车的技术参数比较了解，也相信装甲车的性能。三是为了尽快开辟新的道路，给特战队员留足时间。贾世维真的能顺利破墙吗？拖车加速，准备破障，大家抓紧了。贾世维顺利在土墙开辟了一条通路，然而令他没想到的是，四周除了有土墙的围挡，进入无人废弃厂房的核心区，还有考核导演组设置的车辆阻挡。各车注意，雨场内侧道路可以暴毙车阻拦，来让车迅速前出破障。我就决定使用我们第二梯队的排障车前出实施破障。因为我们的排障车前面自带一个三角形。原来破障车不仅可以破除障碍，还可以清理障碍，这大大节约了后续车辆机动的时间。成功清除了路障，贾世维他们完成了装甲车车队的所有任务，为特战队员赢得了更多的时间。那么接下来特战队员能顺利完成人质的解救任务吗？无人废弃厂房设置了目标靶，在发烟弹的配合下，特战队员在最短的时间内成功命中了多个靶标。然而人质还没有找到。消灭了所有目标靶，特战队员在厂房最深处找到了被吊在空中的人质。解救人质的任务圆满完成。东营，东营，我分队已成功解救人质，是否撤回？请指示。立即撤回。是。同志们，这次考核完成任务非常出色，特别是我们装甲分队在处置过程中任务明确，发挥优异，为我们这次考核取得的荣誉。考核非常圆满成功，希望我们下一步再接再厉，再不心疼。一个是锻炼部队的这个作战能力，同时也是检验我们指挥员，各级指挥员在这个指挥战斗过程中应变能力和这个现场的指挥技能，以及这个战术的综合应用能力。总体来说，就是我们要把这个部队融合训练来提高整体的作战能力。来到装甲车中队的第一次军事大考，贾世维在这次贴近实战的任务中用实力证明了自己。在接下来的工作训练中，贾世维也将继续发挥防爆装甲车中队战斗模范连的精神，带领中队继续谱写新的战斗篇章。